咱先来看开米风台过了，落大水后，山区阁陆续传出崩山。德鲁库国家公园附近的山壁，总是崩山崩甲真严重哦。烦恼附近的部落会有危险，公所是透明来提醒民众。目前崩山的范围有愈来愈晚近部落的可能，所以公所嘛无排除讲要求规出农性撤离。下来喽28暗6点外，德鲁库国家公园入雾溪北边的山区，规片山壁崩落来。一直到早起，还佫伫咧崩落，加上凯美风台25点就扫入来，要去总德村的山路，规条拢是落来石头。这边大概有20米都盖住了。你看这个灯木犬的全部都那个跑掉了。前山盖就一直落了，后面昨天就更厉害。那你们现在都撤退没有啊？昨天有撤，然后不敢睡嘛。因为崩起的所在下骹就是富社村12人的部落。拢总有25户，114个人住伫遐。居民虽然已经退离去入雾溪对岸富社国小来避难，不过崩起的区域看来有愈来愈晚近部落的情形，居民生命安全嘛受到严重的威胁。我们也不知道怎么办啊！我们要迁村，怎么要迁村？叫我们不要住这也不可能啊！这是我们祖先的地啊，叫我们迁哪去？公所强调讲，若是德鲁古口附近无安全。秀林乡山区伫4月初3地震了后，有真侪山区的岩盘也无稳定，加上凯美风台带来大水雨，目前包括三站、中德甲富社村等等的部落拢有危险，希望政府多来重视。我是希望太鲁阁国公园也要去关心你们所辖的这个区域啊，是不是影响了所有住户的居住安全？我觉得他们一定要跳出来，好跟我们公所来这边做结合，好包含水保局。居民表示，就算退离去富社村嘛无一定安全，因为晚近阿年矿场的10人嘛烦恼可能会崩起，加上了后可能还佫有风台，敢会对德鲁古山区造成佫较大的威胁。公所目前还佫伫咧协调，希望会当有地点会当安置。记者综合报道。